针对这个人字林，字代表配偶，林代表异性，字中带土，猴属金，土金相生，有人追求，机会大增。林，林林林林林，林为王，王中带土，林中带人，猴升格为人，所以有机会做人成功，却暗藏玄机。林是林的桃花，可以期待，而且机会非常大。针对这个舒淇两个名字的。